我老婆跟我讲，我已经没有打呼噜了，也没有在夜里讲梦话了。开心的一件事就是，自从我吸清了，我的睡眠时间已经多了。在睡觉的时候，我会讲梦话，我会打呼噜。当我吸清和喝清水过后，我老婆跟我讲，我已经没有打呼噜了，也没有在夜里讲梦话了。这个是让我很开心的一件事，但是最开心的还是我老婆，因为我老婆是睡在旁边嘛。如果你有晚上打呼噜、讲梦话、睡不着、很难入眠，你一定要来体验我们的细清，它真的是可以帮助我们改善我们的睡眠。你可以在我的主页找到我的连续，或者是留言写我要体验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